只有8分钟，给你8分钟，拼了！要是找不出问题在哪里，马上给我走人。凌晨3点钟，新加坡樟宜机场的维修机棚里，所有人的眼睛全盯在一个16岁的台湾小妹身上。她叫陈宇轩，站在一架价值3亿美金的 VIP 专机前面，手里提着15公斤重的工具箱，感觉却像背着1000斤重担。在她背后，一群来自世界各地的航空大咖窃窃私语。他们花了整整12小时，用上最顶级的设备，找来最厉害的专家，还是搞不定这架飞机的毛病。现在，一个刚满16岁的小女生居然说她知道问题出在哪儿，这听起来简直像在开玩笑。约翰·米勒，美国顶尖航空公司的维修大佬，双手交叉站在旁边，嘴角挂着满满的嘲笑。现场30多位专家，没一个相信这小妹能搞定。飞机舱内，国际航空公司的老板和8位高管已经等了13个小时。外面10几家国际媒体的摄影机正在现场直播，全世界都在看这场闹剧。陈宇轩深吸一口气，手指头微微发抖，但他想起3个小时前林永昌师傅在训练时对他说过的话：真正的高手是当大家都放弃的时候，还相信自己判断的人。他打开工具箱，金属工具撞击的清脆声音在机棚里特别刺耳。时间开始倒数，8分钟，只有480秒。这是他证明自己的唯一机会，也是打破所有偏见的关键时刻。但这个16岁的台湾小妹到底是怎么走到这一步的？让我们把时间拉回3天前，那时的陈宇轩只是个刚飞到新加坡的实习生。清晨4点半，台北的家里，陈宇轩的闹钟响了，他赶紧爬起来，动作轻手轻脚，不想吵到隔壁爸妈的睡眠。打开衣柜，深蓝色的工作服挂得整整齐齐，那是他特地定做的，比标准尺寸小1号。因为一般的工作服对他来说太宽松了。穿上工作服，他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绑了个利落的马尾，脸上干干净净，眼神却超级坚定。16岁，全国技能竞赛航空维修类金牌，台北科技大学附中唯一被挑中参加国际研习营的学生，也是唯一的女生。陈宇轩拿起床头柜上的相框，照片里是林永昌师傅站在飞机前，笑得超开心。那是3年前，他刚进师傅工作室时拍的。当时大家都说女孩子干嘛学航空维修，但师傅只问他一个问题：你真的很爱飞机吗？他点头，师傅说那就够了。技术这东西跟男女没关系，跟年纪也没差，只看你肯不肯拼尽全力。陈宇轩把相框放回去，提起了早就收拾好的工具箱。这个工具箱跟了他3年，每把扳手，每只螺丝起子，每个测量工具，都是他用比赛奖金和打工钱一点一滴攒来的。工具箱的侧边用油性笔写着技术不分男女，那是师傅送他第一把扳手时亲手写下的。走到客厅，妈妈已经在准备早餐，桌上摆着热乎乎的卤肉饭和贡丸汤。妈妈看到他，眼神有点复杂：多吃点，飞机上的餐点不好吃啦。妈妈的声音很温柔，但陈宇轩听得出里面藏着满满的担心。妈，我会小心的啦。陈宇轩坐下，3两下吃完一碗饭，卤肉的香气，猪油的甜味，还有那股熟悉的家的味道。他心想，这可能是未来2周唯一能吃到的台湾味了。妈妈坐在对面，想说又不敢说：宇轩啊，如果那边的人对你不好。陈宇轩抬起头，看到妈妈眼眶红了。如果他们欺负你，或是说你不行，你就回来，妈妈不会责怪你的。女孩子做这行本来就辛苦了。陈宇轩放下碗筷，走到妈妈身边，轻轻抱住她：妈，我不会被欺负的啦。而且如果现在就退缩，以后遇到困难怎么办？我要证明给所有人看，女生也能干得超棒。妈妈没说话，只是紧紧抱住女儿。凌晨6点，陈宇轩提着行李箱和工具箱站在家门口，回头看了一眼还亮着灯的家。爸爸站在窗边对他挥手，妈妈站在爸爸旁边拿着手帕擦眼泪。陈宇轩深吸一口气，转身走向楼梯，计程车已经在楼下等着。去桃园机场的路上，天还没亮。陈宇轩看着窗外飞快闪过的街景，台北的清晨，街道安静的像在睡觉。几家早餐店开始营业，黄色的灯光温暖又熟悉。他想起3年前第一次走进林永昌师傅工作室那天，那是在台中一个老旧的工业区。工作室外表破破烂烂，但里面整理的超整齐，飞机零件分门别类摆好，工具按使用频率排得整整齐齐，墙上挂满各种证书和照片。师傅那时候正在修一个涡轮引擎的零件，看到他进来也没抬头，只是淡淡的说：工具在那边，自己拿。陈宇轩愣了一下，他以为师傅会先问他的背景、成绩，为啥想学这个，但师傅啥也没问，只是指了指墙边的工具箱。
天他就站在师傅旁边看了整整4小时，师傅一句话都没说，只是专心干活，检查、测量、调整，再检查，每个动作都精准的像在跳舞。4小时后，师傅终于抬起头，看到他还站在那儿，脸上露出一点笑意，还不错，至少你有耐心。从那天起，陈宇轩每个周末都去工作室报道。师傅教他的第一件事不是怎么用工具，而是怎么整理工具。一个真正的专业人士会把工具当家人一样照顾，因为关键时刻，这些工具就是你的救命稻草。师傅说这话时语气很平静，但陈宇轩记在心里。他开始学会珍惜每个零件，每把工具，了解它们的特性，知道它们的极限。慢慢的，那些冷冰冰的金属在他手里变得温暖又熟悉。飞机降落在新加坡樟宜机场时是下午3点，陈宇轩走出机舱，热浪扑面而来。新加坡的空气又湿又热，跟台北完全不一样。他提着行李，跟着指示牌往研习营报到处走，远远的就看到一群人挤在那里，大多是男生，个子高高大大，看起来都比他大几岁。陈宇轩走过去，乖乖排在队伍后面。前面的几个男生回头瞄了他一眼，其中一个用有点破的中文问：“你是来参加的吗？”陈宇轩点点头。那几个男生互相看了一眼，笑了，笑声里带着明显的怀疑。陈宇轩紧紧握住工具箱，他知道这种质疑只是刚开始。报道处的桌子后面坐着3个工作人员，看起来都是本地人，表情严肃又专业。轮到陈宇轩时，他拿出护照和报名文件，工作人员瞄了一眼他的资料，然后抬头看他，用怀疑的眼神问：“你今年几岁？”16岁。工作人员皱起眉头：“你确定是来参加航空维修研习营，不是什么青少年体验营？”陈宇轩深吸一口气：“我确定，我是台北科技大学附中的学生，全国技能竞赛金牌得主。”工作人员看看他手里的工具箱，又看看他瘦小的身材：“这工具箱对你来说会不会太重？”陈宇轩没回答，只是稳稳地把工具箱放在柜台上，箱子落地的声音沉甸甸又扎实，里面的工具是他3年来一点一滴攒下的心血。工作人员叹了口气，在文件上盖了个章：宿舍在3楼308室，晚上7点有开幕式，别迟到。陈宇轩接过文件，提起工具箱，转身走开。身后传来工作人员的低语，听不清在说什么，但语气里的怀疑很明显。走进电梯，陈宇轩按下3楼的按钮，电梯门缓缓关上。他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脸上没啥表情，但心里已经燃起一把火。我要证明给他们看，证明给所有人看。308室是4人房，陈宇轩推开门时，另外3个室友已经到了。3个男生正在整理行李，看到他进来，他们都停下动作，气氛突然变得有点尴尬。一个高个子男生先开口：“你是不是走错房间了？”陈宇轩看了看门牌，没错，是308。他走到唯一空着的床位，放下行李。另一个戴眼镜的男生说：“我是德国来的马克，这2位是法国的皮埃尔，还有美国的布莱德。”陈宇轩点点头：“我是陈宇轩，从台湾来的。”布莱德上下打量他：“台湾？你们那边也有航空维修技术？”陈宇轩正要回答，房门突然被推开，一个30多岁的亚洲男人走进来，穿着整齐的讲师制服，表情严肃的像在开会。“我是这次研习营的副主任，姓黄，现在来检查房间。”黄副主任扫视房间，目光落在陈宇轩身上，多停了几秒，然后说：“晚上7点，所有人到1楼大厅集合，别给我迟到。这里不是学校，没人会来喊你们。”说完，他转身要走，但在门口停下来，回头盯着陈宇轩：“尤其是你，女生的体力跟男生不同，如果觉得撑不住，早点说，别硬撑，也别拖累大家。”说完，他关门离开。房间里安静的像坟场，3个男生互看一眼，表情有点怪怪的。陈宇轩低头整理行李，手指抓着衣服，指节都发白了，但他啥也没说，只是默默把东西放进柜子。晚上7点，开幕式准时开场，大厅里挤满了人，来自20几个国家的研习生。陈宇轩坐在角落，环顾四周，粗略一看，至少有80个人，但只有3个女生，包括他自己。讲台上，研习营主任开始讲话，他是个头发花白的老先生，看起来很有派头。欢迎大家来到第12届国际航空维修研习营。未来2周，你们会接受最硬的训练，只有最顶尖的人才能拿到结业证书。主任的目光扫过全场，我提醒大家，这不是来玩的，也不是什么夏令营，这是专业训练。觉得自己不行的，现在退出还来得及。没人吭声，大家都坐得直挺挺，表情严肃。主任点点头：“好，那就来吧。”
现在，请我们的首席讲师约翰·米勒先生来跟大家说明训练内容。掌声响起来，一个高大的白人男子走上台，他就是约翰·米勒，美国最大航空公司的维修大佬，在业界混了17年以上，搞定过无数棘手问题，是真真正正的顶尖高手。约翰·米勒站在讲台上，双手撑着桌子，眼神锐利的像刀，扫过台下每一个人。航空维修是不能出错的工作，一个小失误可能害几百条人命没了。所以我们要的不是靠运气，而是真本事和经验，是任何状况下都能冷静应对的专业态度。约翰·米勒的目光突然停在陈宇轩身上，盯着他看了好几秒，然后嘴角露出一抹嘲笑。这行很糙，需要体力，需要力气，得在高温或低温的环境下干很久，不是每个人都吃得消。他话说得挺客气，但在场的人都听得出他在暗示什么。陈宇轩低头，双手紧握成拳，指甲掐进手心，刺痛让他保持清醒。开幕式结束后，大家回到宿舍，陈宇轩一个人走在队伍最后，前面的男生们成群聊天，笑声很大，没人等他，也没人回头看他。回到房间，3个室友已经在聊得开心，看到他进来，他们的谈话突然停了。陈宇轩假装没看到，走到自己的床位，拿出手机，屏幕上有一条妈妈的讯息：到了吗？一切还好吗？陈宇轩看着这行字，突然很想哭，但他忍住了。他回很好，不用担心。然后他打开跟林永昌师傅的聊天记录，师傅的最后一条讯息是他出发前传来的：记住，技术不分男女，你的实力会替你说话。陈宇轩盯着这句话看了好久，然后放下手机，从工具箱里拿出一本笔记本，那是他3年来记下的所有学习笔记，每个零件的规格，每个系统的原理，每种故障的解决办法，密密麻麻写满了整整3本。他翻开第1页，上面是师傅亲手写的一段话：真正的高手不是从不犯错的人，而是犯错后能立刻找出问题，并确保不会再犯同样错误的人。陈宇轩闭上眼睛，深呼吸，然后睁开眼，眼神变得超坚定。明天就是第1天的训练，他要让所有人看到，女生也可以，女生也能干得超棒。清晨4点半，陈宇轩的闹钟又响了，他赶紧关掉，动作轻的像猫，不想吵醒室友。但他坐起来时，发现布莱德已经醒了。布莱德靠在床头滑手机，眼神偷偷瞄过来，带着点审视的味道。陈宇轩装作没看到，抓起换洗衣服走进浴室，冷水泼在脸上，冰得他瞬间清醒。镜子里的自己，眼神清亮又倔强。今天一定要拼出个名堂。早上5点半，全体研习生在机棚前集合，天色还半暗，空气带着湿咸的海风味。远处的跑道上已经有飞机在暖机准备起飞，引擎的轰鸣声在清晨安静中听起来特别响亮。约翰·米勒站在队伍最前面，他身后的机棚里停着一架中型客机。今天的任务是基本系统检查。约翰·米勒的声音硬邦邦又有力。我会把你们分成10组，每组8个人，限时4小时，搞定引擎外检、油压测试，还有电子系统诊断。他停了一下，这可是最基本的活儿，要是连这都搞砸，直接打包回家吧。现在开始分组。约翰·米勒抓着名单，一个一个念名字。陈宇轩被分到第3组，组员有马克和皮埃尔，还有5个不认识的男生，没半个女生。第3组的组长是韩国来的金俊浩，看起来20出头，身材壮得像牛，表情拽得要命。看到陈宇轩时，他眉头皱得像包子。你是我们组的。陈宇轩点头。金俊浩叹口气，行吧，你就负责记数据，别碰那些重的家伙，免得搞出乱子。陈宇轩想开口，皮埃尔却抢先说话，他也是参赛者，为啥不能干实际的活？金俊浩冷笑，你瞧他那小身板，能扛得动油压测试仪，要是搞砸了，拖累全组怎么办？皮埃尔没再吭声。陈宇轩紧紧抓着笔记本，没事，我可以先记数据。他声音很平静，但心里已经翻江倒海。训练开跑，第3组的组员各就各位。金俊浩分派任务，动作熟的像老手。马克负责检查引擎，皮埃尔搞定液压系统，其他人各有活干。只有陈宇轩拿着笔记本站在旁边，他看着大家忙碌的身影，有人拿扳手拆外壳，有人用仪器量数据，每个人都超专注，而他就像个局外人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2小时后，第3组搞定引擎外检，金俊浩满意的点头，进度还不错。接下来是液压系统，皮埃尔准备测试仪器，但要搬油压测试仪时，他突然停下，这玩意有点重，谁来搭把手？马克走过去，2人一起抬测试仪。陈宇轩看着他们，测试仪确实不轻，大概40公斤，
但他在台湾训练时扛过更重的家伙。他放下笔记本走过去，我来帮忙。金俊浩回头瞪他，不用，你老实记数据就好。陈宇轩不退让，我真的可以。金俊浩不耐烦地摆手，我说不用就不用，你在这瞎搞，出事谁来扛？陈宇轩愣在原地，其他组的人都朝这边看，无数眼神像针一样刺在他身上，有好奇，有同情，还有冷嘲热讽。他默默走回位置，重新拿起笔记本，手指攥得死紧，指节都发白了。他咬牙没吭声。又过了1小时，第3组开始搞电子系统诊断，这活儿比较复杂，得用专业仪器查电路。马克负责这块，但检查到一半，他停下来，怪了，这边的电压数据有点怪。金俊浩凑过去看，可能是仪器出问题，重新校正一下。马克照做，但再测一次，数据还是不对。他皱眉，还是有问题，感觉真有毛病。陈宇轩站在远处，也在盯着看。他瞅见仪器屏幕上的数字，那数值确实怪怪的，但问题不在电压，是接地系统的阻抗值太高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要不要开口，但想到刚刚金俊浩那态度，说了他们会听吗？还是会被当胡扯，觉得自己是跳梁小丑。他咬咬唇，纠结半天，最后还是走上前。我觉得可能是接地系统有问题，阻抗值高会让电压数据乱掉。金俊浩抬头，一脸不爽，你懂啥？我们在查电路，不是接地系统。陈宇轩不退缩，可是接地系统会影响整个电路的稳定，阻抗太高，电压数据就会出乱子。可盯着陈宇轩，你确定？他点头，我在台湾训练时碰过这种状况，师傅教我怎么判断。金俊浩冷哼，师傅，你的师傅有约翰米勒专业吗？陈宇轩没理他，只盯着仪器屏幕，眼神坚定的像钉子。马克想了想，不然试试他说的法子，反正现在也没辙。金俊浩不情愿的点头，随便，浪费时间罢了。马克照着陈宇轩的建议，重新检查接地系统。几分钟后，他眼睛一亮，找到了。接地线接头有氧化痕迹，阻抗果然偏高。他转头看陈宇轩，一脸惊讶，你咋知道的？陈宇轩淡淡的说，观察加经验。金俊浩脸色变得超难看，但啥也没说，只是继续指挥其他人干活。4小时后，所有组别搞定检查，约翰米勒开始审每组的报告。走到第3组时，他看他们交的数据挺扎实，效率很不错，还找出了接地系统的问题。金俊浩挺胸抬头，谢谢讲师。约翰米勒点点头，准备走向下一组，但马克突然开口，讲师，这问题是陈宇轩发现的。约翰米勒停下脚步，转头看，盯着陈宇轩，眼神冷得像冰，上下打量他，是吗？陈宇轩点头，是的。约翰米勒沉默几秒，然后说，运气不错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。运气俩字像根刺扎进陈宇轩心头，不是实力，不是观察，不是经验，只是运气。陈宇轩紧握拳头，告诉自己别在意，但那股怒火和委屈还是压不住。下午训练结束后，大家回宿舍休息。陈宇轩走在队伍最后，前面的男生成群聊天，笑得超大声，没人理他，连马克和皮埃尔也跟其他人混在一起。陈宇轩孤零零回到房间，躺在床上，盯着天花板，脑子里一直回荡着约翰米勒那句运气。他掏出手机，打开跟林永昌师傅的对话框，手指在屏幕上晃，想传讯息，却不知从何说起。最后他按下语音通话，响了几声后他又挂断。现在是台北晚上9点，师傅可能在休息，别吵他。陈宇轩放下手机，闭上眼，却怎么也睡不着。第3天早上，研习营的气氛突然变了。陈宇轩5点起床，发现走廊上人来人往，闹哄哄，大家窃窃私语，表情超严肃。他走出房间，拦住一个路过的研习生，咋回事？那人看他一眼，你还没听说，一架贵宾专机坏了，停在机棚那边，动不了。陈宇轩心一紧，啥毛病？那人摇头，不清楚，但听说很棘手，连约翰米勒都亲自去了。我们今天可能要去现场看。陈宇轩飞快回房，换好工作服，拎起工具箱，跟着人群往机棚冲。远远就看到一架超大的飞机停在那儿，不是昨天训练的中型客机，而是一架超豪华的贵宾专机，机身刷着深蓝配金色，晨光下闪着低调的贵气。飞机周围拉了警戒线，几十个穿制服的维修师忙得团团转，还有机场管制人员、航空公司大头，甚至还有媒体记者。现场气氛紧绷到爆，所有研习生被要求站在警戒线外，不准靠近，不准出声，只能静静看。陈宇轩挤在人群里，使劲想看清里面。约翰米勒站在飞机旁，正跟几个专家讨论，他脸色超严肃，眉头皱得像山。一个老讲师走过来，对研习生说，
今天你们能见识真的紧急维修，但千万别干扰专家干活。有人举手问讲师到底啥状况？老讲师叹口气，这架贵宾专机原本今早6点要飞，机上有航空公司董事长，还有几个大头，但最后检查时发现系统有怪怪的状况，不确定能不能安全起飞，所以先停飞。另一个研习生问哪个系统坏了？老讲师摇头，这才是麻烦的地方，现在还没找到原因。主要系统看起来都正常，但有些数值就是不对劲。陈宇轩认真听着，脑子开始飞快转。系统正常，但数据怪怪的，这种状况很可能是次要系统或接点的问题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维修师们在飞机里进进出出，拿着各种仪器反复检查，但看他们越来越烦躁的表情，还是没找到问题。上午9点，机场管制所的主管来了，跟约翰米勒说了几句，约翰米勒脸色更难看。陈宇轩听到旁边有人在聊，听说机场给的 deadline 是下午5点，要是还搞不定，就得把飞机拖去别处。董事长的行程全泡汤，对航空公司是超级大损失。中午时分，研习生被带去餐厅吃饭，但大家心不在焉，话题全绕着那架贵宾专机转。陈宇轩坐在角落默默吃便当，眼睛却一直盯着机棚方向。他脑子里不断回想早上看到的，维修师都盯着主系统查引擎、油压、主电路，但次要系统呢？接地系统、次要电路、感应器接点，这些地方最容易被忽略，尤其在贵宾专机上。这种客制化的飞机，次要系统的配置跟标准机型差很多。陈宇轩想起林永昌师傅的话，最难搞的问题往往不在显眼的地方，而是藏在你觉得不可能出错的角落。下午2点，研习生又被带回现场，情况看起来更严重了。维修师人数增加到40几个，还有从外地紧急调来的大咖，每个人忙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但还是没进展。陈宇轩注意到约翰米勒的制服被汗水浸透，他站在飞机旁，对着手机大声嚷嚷，表情烦躁又火大。挂电话后，他把手机狠狠砸在工具箱上，砰一声巨响，吓得旁边维修师都愣住。陈宇轩看到这幕，心里有种怪怪的感觉。约翰米勒这业界17年的顶尖大佬，现在看起来竟然有点无助。下午4点，离机场的最后期限只剩1小时，记者开始架更多摄影机，显然闻到了大新闻的味道。如果这么多专家都搞不定，这会是轰动业界的大八卦。陈宇轩站在人群里，手心开始冒汗，不是因为紧张，而是他越来越确定自己可能知道问题在哪。昨天训练碰到的接地系统问题，跟现在这状况有点像。系统看着正常，但数据就是怪怪的，那是接地阻抗搞乱了整个电路的稳定。贵宾专机的电子系统比普通飞机复杂一堆，如果接地系统出问题，影响会被放大好几倍。陈宇轩盯着那架飞机，心里像打翻了五味杂陈。要不要说出来？他只是个16岁的菜鸟，一个被约翰米勒觉得只是靠运气的女生，说了会有人信吗？还是会被当笑话，觉得他在瞎掰，在出风头。下午4点半，约翰米勒召集所有维修师开会，他们围成一圈讨论最后方案。陈宇轩站在远处，隐约听到他们在说，我们已经把主系统翻遍了，没找到任何毛病，会不会是感应器的问题？不可能，感应器都测过了，系统软件呢也查过了，没问题。会议陷入死寂，没人有更好的点子。约翰米勒深吸一口气，再给我们30分钟，最后再全面查一次，如果还是没辙，就得认输了。认输这俩字对在场所有专家简直是超级大耻辱，但现实就是这么残酷。陈宇轩紧握拳头，想起师傅的话，真正的高手不是从不出错的人，而是关键时刻敢说出正确判断的人。下午4点40分，陈宇轩下定决心，他要说出来，就算没人信，就算会被笑，他也要试一试，因为如果他猜对了，就能搞定这困扰几十个专家一整天的大难题。陈宇轩深深吸了口气，准备迈步向前，可就在这当口，旁边突然有人一把抓住他的手臂，是黄俊杰，也是研习营的成员，同样来自台湾，比他大2岁，老觉得自己是台湾团的老大。你干嘛去？黄俊杰压低嗓子，语气凶巴巴。陈宇轩瞅着他，我想跟约翰米勒讲师说说我的想法。黄俊杰眉头皱得像麻花，你疯了？这种紧要关头，我们学生最好安分点，别去捣乱。陈宇轩想甩开他的手，但我觉得我知道毛病出在哪儿。黄俊杰抓得更紧，语气满是嘲笑。你知道这么多专家都搞不定的事，你一个16岁的小妹觉得自己能行？陈宇轩直勾勾盯着他，我至少想试试看。黄俊杰叹了口气，宇轩，我知道你很厉害，
但现在不是逞能的时候，万一你搞砸，不只是你丢脸，整个台湾团都会被笑死。陈宇轩愣了一下，他当然懂，但如果因为怕丢脸就不敢站出来，那他来干嘛？他用力甩开他的手，抱歉，我一定要去。他转身大步朝约翰米勒走去，黄俊杰在后面喊，宇轩，你会后悔的。陈宇轩头也不回，心跳快得像擂鼓，手心全是冷汗，但脚步没停下。他走到警戒线边，一个保安伸手拦住他，学生不能进去。陈宇轩深吸一口气，我有要紧事要跟约翰米勒讲师说。保安瞅了他一眼，满脸不信，现在大家忙得要死，哪有空理你一个学生？麻烦回队伍去。陈宇轩没退缩，扯开嗓子喊，我知道问题可能在哪。这话让旁边几个人都转头看，连约翰米勒也抬头，眼神冷得像冰，带着点烦躁。你说啥？陈宇轩紧抓工具箱，我观察了一整天，觉得问题可能不在主系统，而是辅助电路的接地系统。约翰米勒盯着他几秒，然后冷笑一声，笑得让人发寒。小妹妹，你知道自己在讲啥吗？陈宇轩点头，昨天训练我们组碰过类似状况，电压数据怪怪的，最后发现是接地阻抗有问题。约翰米勒一脸不屑，那是训练用的破飞机，跟这架3亿美金的贵宾专机完全不是一个等级。陈宇轩没被吓退，但原理是一样的，接地阻抗太高会搞乱整个电路，尤其在复杂系统里。约翰米勒摇头，转身要走，但陈宇轩大喊，给我8分钟。让我检查接地系统，如果我错了，我承担所有后果。约翰米勒停下脚步，回头瞪着他，眼神像刀子。你说后果？你一个小学生拿啥负责？陈宇轩咬牙，我愿意退出研习营，公开道歉。他顿了一下，但如果我对了呢？约翰米勒沉默了，周围的维修师都停下手边活，盯着这幕。一个16岁的女生在几十个大咖面前说她能搞定他们没辙的难题，这也太夸张了吧。但现在只剩20分钟不到，啥办法都试过了，还能更糟吗？约翰米勒盯着陈宇轩，眼神像在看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孩子。好，我给你8分钟，但你要是浪费大家时间，不止退出研习营，我会让全世界知道你就是个爱出风头的骗子。陈宇轩点头，我接受。约翰米勒挥手让保安放行。陈宇轩拎起工具箱，跨过警戒线。那一刻，他感觉全世界的目光都粘在他身上。有怀疑、嘲笑，也有期待和同情。他走向飞机侧边，那里有个接线面板，通往辅助电路系统。陈宇轩放下工具箱，打开面板，里头是密密麻麻的线路，对普通人来说像乱麻，但对他来说，每条线都像老朋友。他掏出手电筒，开始仔细检查，聚焦在接地系统的接点。周围安静的像坟场，所有人都在盯着他，没人吭声，只有他的呼吸和远处飞机起降的轰鸣声。时间一秒一秒流逝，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，记者围上来，摄影机对到他脸上，请问你是咋找到问题的？为啥专家都没发现？有啥想说的？陈宇轩面对镜头，深吸一口气，我就是用基本逻辑推理，系统看似正常，但数据怪怪的。这时候问题通常出在次要系统或接点，接地系统最容易被忽略。记者追问，你才16岁，对吧？陈宇轩点头，对。记者又问，你觉得年龄和性别对航空维修有影响吗？陈宇轩盯着镜头，眼神更坚定。技术跟年龄没关系，也跟性别没关系，重要的是专业知识、观察力和解决问题的能力。这话后来被媒体狂转，成了打破性别偏见的金句。采访结束后，董事长又找到陈宇轩，递给他一张名片。陈小姐，毕业后考虑来我们公司吧，我们需要你这种人才。陈宇轩接过名片，谢谢，我会认真考虑。董事长点点头，登上飞机，引擎轰鸣，飞机滑向跑道。陈宇轩远远看着那架大飞机冲上天空，那一刻，他感受到前所未有的成就感，不只是因为解决了难题，更是因为他证明了自己，证明女生也能行，年龄不是问题，只要有实力就能赢得尊重。警戒线外爆出热烈掌声，所有研习生都在拍手。马克和皮埃尔走过来，他们眼神不再有怀疑，只有满满的佩服。陈宇轩，你太猛了。皮埃尔说，我从没见过这么快的诊断。马克也点头，你是我们的偶像。陈宇轩笑了笑，谢谢。但最难的其实是鼓起勇气站出来。黄俊杰也走过来，他脸色复杂，有点羞愧又有点敬佩。宇轩，对不起，我刚才不该拦你。陈宇轩摇头，没关系，你也是为团队好。黄俊杰深吸一口气，你替台湾争光了，谢谢。
陈宇轩只是笑笑，没多说啥。这时，约翰·米勒走过来，人群自动让出一条路。他站在他面前，沉默几秒，然后缓缓鞠躬：“对不起。”他的声音低沉但清楚：“我不该用性别和年龄来评判一个人的能力。你今天让我学到重要一课，真正的专业跟这些外在条件没关系。”陈宇轩连忙说：“米勒先生，您不用这样。”约翰·米勒抬起头，眼神真诚：“不，我得道歉。我的傲慢和偏见差点让大问题没解决。你的勇气和专业值得所有人尊敬。”他伸出手，陈宇轩握住，两人的手紧紧相握。这一幕被摄影师拍下，成了新闻的经典画面。当晚，陈宇轩回到宿舍，躺在床上，掏出手机，一堆讯息涌进来，妈妈的、师傅的、同学的，甚至还有不认识的人在恭喜他。他一条条看，眼眶有点湿，拨通了林永昌师傅的视讯，屏幕亮起，师傅笑得超开心：“宇轩，我看到新闻啦，你干得太漂亮了。”陈宇轩眼泪掉下来：“师傅，我当时好怕，站在那么多人面前，腿都在抖。”林永昌温柔地说：“但你还是站出来了，这才是真勇气。勇气不是不怕，而是怕了还去做对的事。”陈宇轩点点头：“师傅，谢谢您，没有您3年的教导，我不可能做到。”林永昌摇头：“是你自己的努力，我只教了技术，你的观察力、判断力，还有那股坚持，都是你自己磨出来的。”两人聊到深夜，挂电话后，陈宇轩躺在床上，盯着天花板，回想今天的一切。从早上的紧张观察到下午的挣扎抉择，到最后的8分钟挑战，每个瞬间都历历在目。他闭上眼，嘴角带着笑。今天他改变了许多人的看法，但更重要的是，他证明了自己相信的技术真的跟年龄、性别无关。第二天早上，整个研习营都在聊他的事儿，他成了全场焦点，走到哪都有人跟他打招呼，问技术问题，甚至要合照。陈宇轩有点不习惯这种注目，但还是礼貌回应每个人。上午的课由约翰·米勒亲自讲，主题是复杂系统故障诊断。开课前，他请陈宇轩上台分享昨天的诊断过程。陈宇轩站在讲台上，面对台下80多位研习生，他深吸了一口气，稳住心神，开始娓娓道来。他从观察讲起，细说咋注意到维修师们的检查路数，咋推敲出他们可能忽略的环节，接着聊到接地系统的重要性，还有咋辨认接点氧化的蛛丝马迹。整个分享过程，台下安静的像没人，大家全神贯注的听他讲，有人埋头猛抄笔记，有人偷偷录音，还有人举起手机猛拍。陈宇轩的讲解清楚又条理分明，虽然年纪小，却展现出远超年龄的专业气场。分享一结束，掌声轰的像打雷。约翰·米勒走上台，站在陈宇轩旁边，他说：“希望大家都能记住陈宇轩今天的分享内容，不只是技术干货，更关键是那股态度。”他停了一下，继续道：“谦虚但不失自信，年轻却不缺真本事，被质疑却不退缩，这才是顶尖专业人士该有的风范。”他转头看向陈宇轩：“我昨天对你的偏见，是我职业生涯最大的污点，也是最珍贵的教训，我会永远铭记。”陈宇轩鞠躬谢过，走下台，课程继续。但这天，陈宇轩知道一切都变了。中午休息时，研习营主任找上陈宇轩，他是个白发老先生，脸还是那么严肃。陈小姐，我代表主办方正式邀你在结业式上发表演说。陈宇轩有点愣住，主任点点头，你的经历超有启发性，我们希望大家都能跟你学点东西。陈宇轩想了想，我很荣幸，但有点担心自己能讲啥，有没有够分量的内容。主任露出笑容，这几天头一次见他笑，你只要讲出你的真心话，那就是最有料的。下午的训练，陈宇轩被分到一个新小组，这次没人敢小看他，也没人把他当包袱。组长主动问他意见，组员们都虚心请教，训练顺得像华顺奶茶。陈宇轩发现，当别人愿意听他讲，他就能发挥更大作用，而当他的想法被尊重，他也更愿意分享点子，这就像个正向循环。晚上，陈宇轩接到台湾媒体的专访邀约，是台湾最大的新闻台，想为他做个专题报道。陈宇轩一口答应，采访就在宿舍里进行。记者是个年轻小姐姐，看陈宇轩的眼神满是欣赏和共鸣。陈小姐，你才16岁，就在国际舞台上大放异彩，你觉得成功的秘诀是啥？陈宇轩想了想，我不觉得自己算成功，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记者笑了，但你搞定了一堆专家都搞不定的问题，这还不叫成功。陈宇轩摇摇头，这只是个起点。航空维修是个得学一辈子的领域，我还有一堆东西要学。记者又问，作为女生，在这种男人当道的行业里，你有啥难关？陈宇轩老实说，当然有，
一开始很多人不信我，觉得女生体力不行，或觉得这行不适合女生。那你咋应付的？陈宇轩盯着镜头，用实力证明这是唯一的路，不用多解释，不用去争辩，只要拿出成绩，所有质疑都会自己消失。记者点点头。最后一个问题，你对想投身航空维修的年轻女孩有啥建议？陈宇轩微微一笑，别让别人的看法绑住你。如果你真心喜欢这行，就勇敢去追。性别从来不是障碍，唯一的障碍是你对自己的怀疑。采访结束后，记者收拾设备时，突然对陈宇轩说：“谢谢你。”陈宇轩有点摸不着头脑，谢我啥？记者笑得暖暖的，你不知道你的故事会激励多少女孩。我以前也想当工程师，但家里反对，说女孩子该念文科，所以我最后选了新闻系。陈宇轩看着他，现在后悔吗？记者摇摇头，不后悔。但如果当时有你这样的榜样，我可能会更坚持自己的路。陈宇轩没说话，但心里暖得像喝了热奶茶。原来他的坚持不只是为自己，还能点燃别人的梦想，这让他觉得一切辛苦都值了。几天后，中华航空的人事主管专程飞到新加坡，要跟陈宇轩当面谈。他们在机场贵宾室碰头，主管是个40多岁的女性，看起来精明又干练。陈小姐，我是中华航空的人事主管，姓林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陈宇轩礼貌点头。林主管您好。林主管直截了当，我们公司很看好你的表现，所以我今天来是想正式邀请你。他掏出一份文件，我们想提供全额奖学金，让你在台湾或国外的大学读航空工程相关科系，学费、生活费全由公司包。陈宇轩有点震惊，这条件也太好了吧。林主管笑笑，这还不是全部。他翻到下一页，我们还想请你当技术顾问，在校期间每月来公司咨询4次，每次2小时，薪水按正式员工标准算。陈宇轩深吸一口气，这条件简直好到爆，但他没马上点头。我能再想想吗？林主管点头，当然，这是人生大事，你慢慢考虑。他递上名片，有问题随时找我。陈宇轩接过名片，谢谢您。当晚，陈宇轩拨电话给林永昌师傅，把中华航空的邀约全说了。师傅在电话那头静了一会儿，然后问宇轩，你咋想的？陈宇轩老实说，我想答应，但也有点怕，会不会太早被一家公司绑住？师傅笑出声，这哪叫绑住，这叫保障。而且技术顾问的工作能让你接触业界真枪实弹的案例，对学习超有帮助。陈宇轩想想，您觉得我该答应吗？师傅说，我觉得你该听自己的心，如果这机会能让你成长，为啥不抓住？陈宇轩点点头，我懂了，谢谢师傅。挂掉电话，他望向窗外的星空，心里已经有了答案。研习营最后一天，结业式在大厅热热闹闹举行，大家穿的像要去走红毯。陈宇轩穿了套深蓝色套装，是妈妈特地寄来的。主任站上台，开始颁发各种奖项，最佳团队奖、最佳创新奖、最佳学习态度奖，每项奖都引来热烈掌声。最后，主任表情严肃地说，现在要颁的是个特别的奖，这奖以前从没颁过，因为没人达到这标准。他顿了顿，这奖叫杰出专业贡献奖，得奖人不止在研习营表现超亮眼，还在真实状况里展现出超越年龄的顶尖判断力，搞定超级棘手的技术难题。台下开始小声讨论，大家都在猜这会是谁。主任继续说，这位得奖者用行动证明，专业跟年龄无关，跟性别无关，跟背景无关，只跟实力和态度有关。他看向陈宇轩，这奖的得主是来自台湾的陈宇轩小姐。掌声炸开来，全场起立欢呼。陈宇轩走向台前，每步都稳得像尺。主任把奖杯递给他，那是个闪亮的水晶奖杯，刻着他的名字和得奖日期。恭喜你，陈小姐，你当之无愧。陈宇轩接过奖杯，深深鞠了个躬，谢谢。主任示意他讲几句。陈宇轩站在麦克风前，扫视台下所有人。他深吸一口气说，各位，2周前我来到这里，心里慌得像小鹿乱撞，因为我知道很多人不看好我。他停了一下，我年纪小，我是女生，我来自一个常被忽略的地方。台下近的掉根针都听得到，大家全神贯注。他继续说，但我师父告诉我，技术跟这些外在条件没半点关系，只要你有真本事，有热情，有坚持，就一定能让人刮目相看。这2周我碰过一堆冷眼和质疑，有人觉得我根本不该来，但我也遇到愿意给我机会的人，愿意听我讲，信我的人。他看向约翰·米勒，米勒先生，谢谢您最后给了我那8分钟。约翰·米勒点头，眼神温和的像老朋友。
陈宇轩声音越来越有力，我想对所有跟我一样的人说，所有被质疑、被忽视的人，千万别放弃，用实力证明自己，那是唯一的路，也是最棒的路。当你真的做出成绩，质疑都会变掌声。台下掌声又炸开，热烈的像过年放鞭炮。陈宇轩看着台下，看到马可咧嘴笑，皮耶尔猛拍手，黄俊杰眼眶红红的。他知道他的话不只是讲给自己听，也是讲给所有被低估的人。结业式结束后，陈宇轩被一堆人围住，大家抢着跟他合照，换联络方式，问他未来的打算。陈宇轩一一回应，脸上始终挂着谦虚的笑。傍晚时分，他独自来到机场观景台，远处一架贵宾专机正准备起飞，就是他几天前修好的那架。飞机滑向跑道，加速冲上天，在夕阳下划出漂亮的弧线。陈宇轩盯着那架飞机，眼眶有点湿。他想起3年前第一次踏进师傅工作室，无数个周末泡在工作室的日子，每一次被质疑，每一次想放弃，但最后还是咬牙撑下来的瞬间。这一切都是为了今天。他掏出手机，拨通林永昌师傅的视讯，师傅的脸出现在屏幕上。宇轩准备回台湾了。陈宇轩点头，明天就飞。师傅笑得像个老顽童，辛苦了。陈宇轩摇摇头，不辛苦，我学到一堆东西，不只是技术，还有很多别的。师傅看着他，眼神满是慈爱。你长大了，我为你骄傲。陈宇轩眼泪掉下来，师傅，谢谢您，没有您，我走不到今天。师傅摇头，你自己的努力，我只是指了条路，真正走下去的是你。两人聊到夜深，挂电话后，陈宇轩看着机场的灯光，一架架飞机起起落落，每架都载着无数人的梦想。他有幸守护这些飞机，这是他的荣幸，也是责任。第二天早上，陈宇轩搭上回台湾的飞机，马可和皮耶尔来送他。陈宇轩、马可说，希望以后还能再见面。陈宇轩笑说，绝对会。皮耶尔递给他一个小盒子，这是我们组员一起准备的，一点小心意。陈宇轩打开盒子，里头是个精致的钥匙圈，造型是架小飞机，刻着天空无限，梦想无限。陈宇轩紧紧抱住两人，谢谢你们。飞机起飞了，陈宇轩坐在窗边，看着新加坡渐渐变小，最后消失在云层里。他闭上眼，回想这2周的点滴，从被质疑到被认可，从孤单到被尊重，从害怕到勇敢。这不只是一场研习，更是一次彻底的蜕变。几小时后，飞机降在桃园机场，陈宇轩走出机舱，看到接机大厅里爸妈在等他，还有林永昌师傅和同学，他们举着标语，欢迎英雄回家，台湾之光。陈宇轩眼泪又掉下来，他快步走向他们，妈妈紧紧抱住他，宇轩，你真的太厉害了，妈妈为你骄傲。爸爸也抱住他，没说话，只是用力拍他的背。林永昌师傅站在一旁，笑得像中了乐透。陈宇轩走向师傅，深深鞠躬，师傅，我回来了。师傅拍拍他肩膀，欢迎回来。走出机场，陈宇轩抬头看天，蓝天白云，阳光闪亮。远处一架飞机冲上天，划破云霄，飞向更远的地方。陈宇轩看着，心里默默发誓，总有一天他要成为这行最顶尖的专家，不只是证明自己，更是为了那些跟他一样怀抱梦想的人，证明给他们看。技术跟性别没关系，跟年龄没关系，跟任何外在条件都没关系，只要有实力，有热情，有坚持，天空永远为你敞开。故事还没完，这只是陈宇轩航空生涯的开端，未来还有更多挑战，更多高峰等着他爬。但他已经准备好，因为他知道这条路是对的，他绝不会停下脚步。天空无限，梦想无限，陈宇轩的故事会继续写下去，在每一架他修的飞机上，在每一个他激励的年轻人心中，在每一片他征服的天空里。这就是他的使命，也是他的荣耀。技术无关性别，他用16年的青春证明，这个证明正在改变全世界。